现在站在你面前的是永劫4大红温时刻：一、博弈时刀背着，被发表情还不够，对面还要当着我的面把我的劲武器堵了。2、玩月山极限操作，一下抽到好几个，刚想神龙摆尾，结果队友上来就是一个间隙，全给打飞了。你好，真是个天才。3、偶遇一只狗分桃，本想着薅几件金，结果打了半天就是打不死，最后还被他一顿猛训猛出加民工3连砍死了。崩溃了，我真的崩溃了。4、混战时刚开大准备大杀四方，结果队友下一秒一剑直锐，所向披靡。